月亮位置的移动，来观察月亮位置的移动，实际上是地绕日，地绕日，它月球绕地球了。为什么拍月亮拍不清楚？月亮被云遮了。月亮的位置明显的向上呢，我们在那个大楼了那边突出一点点，后来可以看到整个圆形了。明显的位置是在向上，跟那早上太阳出来有差不多的情形，就是从那个大楼的角落先露出一点点，后来全部都看不到，月亮也是这样。